你敢信吗？竟然有比九转大肠还要离谱的美食！前段时间，九转大肠因为保留了一部分奥利给的原味，火遍了全网。但直到看了这节目其他人士做的菜品，我才知道，原来小胖的九转大肠还是手下留情了。只见眼前这位大哥端上了一盘油茶叶、洋葱、牛奶组成的类似于泔水的食物，评委小心翼翼的先闻了闻，才意识到这味道似曾相识。怎么有点臭烘烘的？但出于职业道德，他还是尝了一块。但下一秒。还没等他反应过来，接下来上场的选手更是重量级，直接现抓现做，给他端上一盘河鱼刺身。他坚信不会有比奥利给和泔水更难吃的东西，于是便自信的抓了一大把塞嘴里。可没想到，咱就说这年头做美食评委也太难了，那滋味叫一个难忘。让咱们见识下中国美食家们的快乐吧！薅羊毛的活动一起来，打开饿了么，在搜索栏输入2630锁定免单资格，在指定的时间内下单，就有机会免单吃上霸王餐，最高可享56元。口令码我放评论区了，限量10000份，美食评委们快上车！不过就在我担心这评委在吃下去身体会不会出现问题的时候，他们为了不再面对这些奇葩美食，直接联合上演了一部《洋葱的爱》。我感受不到你对食物的爱在哪里。我爱这个洋葱，我自己知道我自己非常爱这个洋葱，我自己在切每一道的。你告诉我，你愿意坚持下去吗？我愿意，我愿意，我愿意。可以还是不可以？可以，可以。告诉你，可以。What the